这种开关电源，它的元件基本上全部都是国产，而且性能非常的优秀，具有各种保护电路。它的最大输出功率为150瓦，与传统的开关电源相比，它的体积非常的小。现在给它连接电源线，左边是交流电压输入端，这是一个大电流的输出插头，它的插头是5525型，把它连接在直流电压的输出端。正负值不要搞反了，里面的插孔输出正电压，外面是负电压。现在把直流插头连接到电容点焊机的控制板上，按压一下编码开关，打开之后就可以进行充电了。在安装之前，法拉电容的